哎了宝贝儿，2022年开年第一张小饼，迈着六亲不认的步伐向你们走来了。我的天哪，白色加黑色调出灰色颜料，从上往下一顿给它划了个云的乎的过渡，然后开始撕纸。事实告诉我们，没有事喜欢瞪俩大眼珠子一边傻笑一边撕纸的要么痴呆要么有才。撕好的纸往画布上一贴，从左往右拿着灰色一顿划了，然后下方用白色给它一顿揉吧。我的天哪，第一层山这不就搞定了吗？你看这效果，哎呀太有才了。第二层山用刚刚用过的那张纸就行，居家过日子你得勤俭持家，你知道不？哎呀，又有才又贤惠，这个男人可怎么整啊？第二层的颜色要比第一层稍微深一点，然后把下方这个分界线用白色给它一顿揉吧，这就完事了，走你。然后第三层山走你，第四层山呀不想走。你若要走我不会留，强留的爱情啊。猪鬃毛的刷子蘸上灰色给它竖着一划了，下方一晕染一过渡啊，然后这就是个树林啊。你不要问我这是什么树的树林，它就反正是个树林的。拿个勾线笔仔细的给它刻画出树梢，然后由高有低高低错落。整完了以后啊，在湖的中心给它画一艘小船，船里头呢有一个大爷带两个大娘斗地主呢。这风景这么好，你不斗两把地主可惜了。天上飞的是什么鸟儿还是大呢？哎，当年也不知道多少宝贝因为这两句歌曲彻底沦陷在我的才华与魅力当中。2022年开年第一幅作品完事儿了，你还不点赞，你打啥呢？